各位投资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决战主流。那么大盘指数呢，今天小跌22点。我知道投资朋友，你看我的节目不是在看指数。昨天大盘涨7点，我告诉你的标的是涨7%，长元科涨停板。今天大盘跌22点，我们的会员持股呢，长元车再攻涨停板。为什么这样子？我知道很多投资朋友，你说看这波指数弹上来了，你的股票可能还没有反弹哦，幅度也不是很大。但是我在节目上我跟你讲过，很多旧产业的标的，你要解套要获利，不是用等的，你等到你的股票弹上来，那大盘指数要到多少？真正好的方式，怎么样太弱换强，这是最关键的。不要说我自己讲，你看到今天大盘指数明明盘中就是有人在护指数撑上来，怎么最后一盘又杀下来跌了22点呢？大盘小跌22点也不算多，重点是你看到我们推荐的股票8038的长元科涨停板，上个礼拜四涨停，礼拜五涨停，礼拜一涨停，今天再涨停，连续4天涨停，从59块涨到82.8块，这一段涨上来，四成，从这里开始切入，到今天也有几只，也有5只停板呢，也有35%5只停板的幅度哎，你赚到没有？投资朋友，我知道你最关心的是看老师的节目，能不能帮你赚钱，能不能帮你掌握这个方向？我说过，我马老师，我只做最强的标的，我只做会涨停板的股票，我只做买了不用等就会涨停板的股票。上礼拜四我公开讲，我知道投资朋友很多是收看我长期的会员呢，你看我的电视会员，我知道你也有大上轿，甚至连昨天今天也有别人在推荐，我知道。但是这档个股要怎么做你知不知道？这档个股长元科全市场都知道，是我马老师在喊，压回来。我11月23号的演讲会特别锁定它，压回来买进，61块62块附近买，今天多少？你看到今天82.8，25号、26号、27号、28号涨停，公开跟你推荐，29号涨停，12月2号涨停，到今天12月3号再涨停，这不是你要的吗？做股票真正抓对主流，就是这么做。但是投资朋友呢，我知道你可能看我的节目，28号讲，大家赚了，然后呢，第二天可能开盘就跑了又涨停板，今天呢又去追，是追到开盘还好还有赚，今天追到涨停板，你又来锁定我的节目，对不对？我告诉过大家，真正在低档霸占主流股、霸占长元科的是谁？是我马老师。25号、26号、27号，我一路推荐过来，带会员去买，一路买。所有会员去锁定长元科的时候，当时很多人还在争论指数多空，争论指数的方向。我说那个意义不大，指数跌又怎么样？大盘今天指数跌22点，为什么我们推荐的长元科再攻涨停板？我28号公开的时候，第一根涨停，是不是现买现赚？29号第二根涨停，昨天连续第三根涨停板，到今天连续4只涨停板呢。28、29、12月2号、12月4号，4根涨停板，收盘82.8。你看看，低档霸占长元科，一路上来，4只涨停板连续的哦。如果你是我的会员，你看这有多幸福，有多幸福！涨停，涨停，涨停，涨停！不是今天才追，这个是什么？这叫做专业的价值啊！
你参加我马老师的资讯价值，不是天天跟你讲涨停板股票，是真正带你做涨停板的股票。我长元科我什么时候推荐？我上个礼拜四我公开跟各位讲的时候，第一根涨停在这里，28号第一根公开讲的时候，28号涨停板。我当时节目怎么讲？我们不要说现在再讲一遍啦、我11月28号上个礼拜四，我说我低档霸占长元科，我所有会员都买，我买了9次，低档霸占上来。28号我节目怎么讲的？请导播放一段28号的 VCR， 导播请。我昨天跟你讲第二档个股，我说洗盘回撤这个颈线，洗盘回撤颈线多头要再攻，有没有？洗盘回撤颈线要发动攻击的是哪一档？8038的长元科收盘63.3块，来，你先看看长元科，昨天收盘是不是63.3块？光是今天4.4块，10张4万4，你买个20张88000一天呢，很难吗？我昨天告诉你，多头要攻击，开始要发动了，仔细看好。这不是昨天的 K 线吗？这不是昨天的 K 线形态，有没有过高？有没有亮灯涨停板？我不是今天才买，我也告诉你说，当我马老师做多的时候，我说我要做多，我就会做最强的股票，会做涨停板的股票，我会做买的不用等就会涨停板的股票。你又看到了，你错过一天，一天的以胜差多少？你昨天又错过了，你还在等，还在看，然后今天你又看到我推荐的长元亮灯涨停板，2228的建林大涨8.3%。我知道很多投资朋友呢，看到建林有别的分析在推荐，大家共襄盛举，但是好的标的个股包含了8038的长元科，我马老师要霸占强势主流股，怎么做？我不是买一天呢，来，11月25号，有没有市价买进长元科？11月25号，还有压回到多少？60.9块，压回来买。11月25号不是大涨哎，11月25号是买黑盘哎，压回来大买，收盘还没有大涨哦。来，仔细看好，25号继续买，有没有？盘下继续买，26号。继续带会员买进，26号分组会员一档一档的切入，26号会员买进，甚至包含27号市价买进，有没有？刚办好手续的新会员市价买进，27号来，是不是切入？27号，长元科中长线成长爆发力可及，买进。到今天早上9:21，所有会员长元科市价买进。有没有涨停板？25、26、27、28，有没有涨停板？有没有创新高？尾盘，盘中时间我就跟会员讲，我说这个时间点收盘涨停板不用讲了，恭喜会员，这个长元科直攻涨停板，股价再创新高，所有会员皆大赚。连昨天晚上办好手续的新会员，我也没有让你们失望。我马老师说过，我只做最强的股票，我只做会涨停板的股票，我只做买了不用等就会涨停板的股票。我做到了，接下来会更精彩，会员拭目以待。有没有？上个礼拜四11月28号长元科低档的时候，我怎么讲？涨停，28号涨停，29号涨停，2号涨停，3号继续涨停板。你是我的会员，你在今天盘中收到的扣讯是什么？不是今天去追涨停板呢，你今天看到长元科涨停的时候，再恭喜所有会员，8038的长元科连续直攻涨停板，股价又领军再创新高，所有会员皆大赚。这档股票我们已经连续赚了4到5根停板，
就连新加入的会员，我也没有让你们失望。我马老师说过，我只做最强的股票，我只做会涨停板的股票，我只做买了不用等就会涨停板的股票。接下来更精彩，会员拭目以待。上个礼拜11月23号，我在台北的演讲会场上，我告诉你，第一波涨升，第二波修正，修正完要发动第三波，这个新产业、新题材、大格局规划。11月22号，11月22号之后，礼拜一25号这边低点，是不是？27号我还给你盖牌讲说低点要发动了，回撤颈线要发动了，跟你预告，28号真的攻涨停板，29号再涨停，昨天继续涨停板，今天再涨停，是不是连续攻涨停板？这种强势的表态是什么？连续攻涨停板，它的表态，你看，连续四根呢，连续四根涨停板。你如果是我的会员，你看到这样子有多幸福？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我还要说什么？甚至上个礼拜五我又跟你预告，礼拜四有档个股低档要发动了。礼拜五我跟你预告说把握机会，不要再错过了。来，上个礼拜四28号我告诉你说礼拜五要发动了，礼拜五要发动了。这档个股是谁？来看清楚，8409的桑之气，礼拜五攻上涨停以上，然后呢再压回来，昨天涨停板，你看看昨天亮灯涨停板，今天呢连续第二根涨停。我们在这里讲，这里开始推荐半只停板，涨停涨停，赚了两根半的停板。8409的桑之气，为什么我能够锁定？当初28号时候在这里，有没有？28号在这里，29号、2号、3号又是连续涨停。我在上个礼拜五，我节目上怎么推荐？当时的时间点，来，你再看一次。当时时间点，仔细看好。桑之气，11月28号，我节目上怎么说的？请导播放一段上个礼拜五的 VCR。导播请。我昨天告诉你的一些潜力个股，我告诉你说，今日开始要发动起涨了，有没有？昨天告诉你的，你看看。今天大涨，稍微压回一些，涨了半只停板，准备现买现大赚它的主升段。这个地方你又看到了，来，桑之气为什么攻涨停板？8409的桑之气，上礼拜四跟你预告要发动了，礼拜五开始了，真的攻击了耶！礼拜一涨停板，今天再攻涨停板，为什么？这种新兴产业、新蓝海的大商机怎么掌握？8409的桑之气，它的医疗影像系统的供应商跟中国的合作，要抢8500亿的医改大商机，有没有爆发力？这个内容我当初怎么带会员买？11月29号，我跟你预告完，带会员买进，有没有？带会员买进。继续买，市价买进，到昨天涨停板，今天继续涨停。你在看到涨停板的时候，不是说在叫会员去追涨停板呢？9:20恭喜会员桑之气直攻涨停板。新会员我们也没有让你失望，我马老师说过，我只做最强的股票，我只做会涨停板的股票，做买了不用等就会涨停板的股票。这是昨天，这是今天，再贺直攻涨停。我还要再说什么？我知道很多投资朋友，你上个礼拜四看到我长元科公开亮牌的时候，你都是我的见证人。你收看我长期的投资朋友，我也非常的感谢你做我的见证人。礼拜五跟你盖牌的桑之气，昨天他告诉你说开始发动攻涨停板了，今天主升段
你看到继续攻涨停，哎，上次去这里跟你预告嘞，礼拜五真的开始发动，昨天涨停，今天再涨停，接下来呢？那么我也非常投资朋友，非常感谢大家，你收看我的节目，当我的电视会员，要真正跨出成功的一步，怎么样帮助大家？这一次的年终感恩，让我马老师来帮你。我的内心是充满感恩感谢的心，让大家真的能够在股市里面能够赚到大钱。这个怎么样把握？锁定节目后的资讯，马上回来。买两房三房，2600平水岸地王，27层李天铎建筑，0366838588，国宾大悦。财经投顾马分析师，标股特工队，只要一，只带您做会飘涨标的，专人通知，一档接一档，洽询专线02-2772-6855，02-2772-6855。老师，一位纵横业界16年的名师，擅长以股价心理面操作主流股，懂得顺势掌握主流大趋势之变动，其闪亮绩效的实战口碑，已是市场公认的市股老马。告诉你，将股市投资交给他，将是从千档股票找寻至宝及避开转折风险唯一选择。速拨主流专线02-2772-6855，2772-6855。财经投顾马分析师，标股特工队，只要一，只带您做会飙涨标的，专人通知，一档接一档，洽询专线02-2772-6855，02-2772-6855。头痛，请用5分钟。爸爸。欧派亲密窗，专利富文式导块，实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.5倍。有了欧派亲密窗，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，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。最气听，先用气听5分钟。欢迎回到决战主流。那么投资朋友呢，在我最近的讲座里面，我很清楚的告诉大家，什么做股票要抓这个主流节奏，要抛开旧思维的观念，锁定新世代新产业的潜力个股来做。这个特色是什么？我节目上也讲过很多遍，我演讲会场上讲得更清楚，股本小，股权集中，题材强，新世代产品很会飙，不理大盘。哎，这个特色，大盘今天跌22点，为什么我们推荐的长源科涨停，我们推荐的桑智气再攻涨停板？为什么？我节目上演讲会场上，我告诉大家一个重点，最近这半年很多股票已经炒过一大段的，它已经不是那种新兴产业，就我来看的话，某个程度反而是旧产业了。我也跟你说过，你看到今天的基亚在跌，我说你要做的不是在这里去做基亚，你要做的是基亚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它的起涨区低档的位置点，你要去买，买这个位置点，不是吗？3D 列印股票我也跟你讲过，你要做的不是这个价位，你要的是起涨点，是起涨点，是低点，真正的低点起涨点，要掌握这个位置点才最重要。现在市场上，我知道很多人还在讲3D 列印，现在即使会涨，今天跌下来了，我说过，你要买是买这个价位，买这个价位，买这个价位，起涨价位点，不是很好吗？
真的这些个股它的起涨点从低档开始起涨，真正的时间很快，有些时候两个月涨 1.8 倍，这才是真正的主流趋势啊。真正的低档要霸占这些个股怎么做？长元科我带你做，你看到了，我节目上上个礼拜四就公开亮牌，所有投资朋友你都可以做我的见证人。难道现在你看到长元科涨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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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8号，你说马老师真的会涨吗？你还在想，你还在等，到昨天你还在看，今天你相信了，1、2、3、4，甚至一些新兴产业个股里面，来，我也跟投资朋友讲，这些个股你要看到的是未来才能够掌握到它的财富翻身的机会。长元科基本面，为什么法人看大成长？这些内容我演讲会场上讲过的，我不要多说，免得好像是老生常谈一样。这个趋势难道他们还在用铅酸电池吗？这个趋势你说锂铁电池的动力有什么优势你知道吗？有什么优势？有什么便利性？20分钟就可以跑100公里耶。甚至长元科它本身锂铁电池有什么样的特性优点你知道吗？如果你不知道你怎么做，就好像建林今天又在创新高了，建林又在创新高，当初在低档的时候我带你买，建林当初26号带你买，27号带你买，有没有？28号带你买，28号冲到多少？98块，一天大涨8.3%，你看到了。12月2号105块，你又看到了，到今天106块，从26号买上来一张15块，你买个10张15万，20张30万，很难吗？当初节目上我还盖牌跟你讲说，压缩收敛形态要开始发动，在这里27号，在这里27号压缩收敛形态，在这里涨到今天106块。26号买到今天差了15块，这几天10张15万，20张30万，好不好赚？我带你做到了。接下来包含长元科，11月25号我说拉回来买，拉回来买，我有没有扣讯？我节目上刚才给你放过 VCR， 11月25号开盘压回来买，市价买长元科，买一次。买两次，有没有？长元科买3次、4次、5次、6次、7次、8次、9次，至少我买了9次以上。你看到长元科8038的长元科，涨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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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从61块附近到今天82块8，10张21万6，你买个20张43万2，好不好赚？我带你做。甚至你看到这个涨停板的时候，你还在想，后面还会不会涨啊？难道说老师又要来出货了吗？第二根涨停板你还在等，第三根涨停板你还在看，到今天你相信了4根涨停。差一天差多少？我不是跟你讲大盘7%跌22点，大盘涨7点跌22点没有什么啊。4根涨停板，1、2、3、4，28、29，12月2号，12月3号，这不是你要的吗？如果你是我的会员，你看到这样子有多幸福？甚至还包含商资器，商资器，新蓝海的大商机，重点在这里耶。29号买，买进，有没有？34.9块附近买进，继续买，市价买进，涨停。12月3号再涨停，买个10张，1张6100，10张61000，20张122000，很难吗？我带你做到了。
关键的重点。你收看我的节目，这一个礼拜你都可以当我的见证人。我公开把我持股的操作跟你讲。上礼拜到现在，谁是大赢家？我马老师内心也非常感谢各位投资朋友，在岁末年终的时候，来年终感恩，只要把握节目后的资讯，好好把握住，明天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环境清洁，清除积水容器，才能免除登革热的威胁。啊，毁了我的家，就没有千千万万个我了。诚意投顾马分析师，标股特工队，只要一，只带您做会飙涨标的。专人通知，一档接一档，洽询专线02-2772-6855，02-2772-6855。人生无外乎就是追求生活中的温饱，投资理财想要的就是迅速累积财富。全景投顾聚集股市最负责任的投资专家，结合心理、筹码、产业、技术各个面向，在瞬息万变的股海中，带领各位杀出重围，获利致富。全员前景，前程似锦。速拨服务专线02-2772-6855，02-2772-6855。这里是我最爱的地方，这里有我最美的记忆，这里有最疼我的亲人，